非洲深山老林以前用来烧火的垃圾木，如今算是熬出了头。非洲树王巴西花梨从前是村民用来烧火煮饭用的烧火棍。近几年，随着人们对这些木头加深了了解，发现八花纹理极美，木质极佳，油性足，非常适合用来制作豪华实木家具。这些珍贵的木材经过中国手艺人的加工，成了一张张华美贵气的大板桌。这些大板桌不仅颜值极高，还具有收藏价值，而且它的价格也并不是高不可攀，在实木工厂，几万甚至几千就能拥有，非常物美价廉。